又收到一个包裹，是尼特利寄来的。看了一下内容，是补发的盖子胶圈和硅油，还有1.92的转子轴。让我们拆开看一下。最近听说有朋友使用这个2号壁挂滤筒，有出现漏水和那个声音比较大的情况，可能就是因为这个给补发的吧。这是轴，陶瓷轴，这个是密封圈，另一个密封圈，里面很多这个油。既然发过来了，我们就拆一下，更换一下看看。先来拆这个前置吧。应该就是这个垫圈，原先是黑色的，现在变成了红色的，估计是重新生产的。比较了一下，这个红色的弹性更好一些，这个稍微硬一点，这个发红的好像厚一些，样式都一样。让我们装上看看。一般就是说密封圈漏水的话，排除密封圈本身的问题，很多时候是有卡到脏东西了。我们来装上试试。明显比刚才那个弹性要好了。弹性好的话，应该是密封会更好一些。再把它换了。压的力度很大了，这样应该就会杜绝出现的一些漏水问题了。毕竟它这个是正压滤筒。相对于负压滤筒来说，它的密封性要求要更好一些。这个我还是留着，我这2个测试的时候没有出现漏水的问题，所以应该是这2个密封圈是没有问题的。我先留着吧，做以后的备用。不知道以后这种密封圈会不会有单独的销售？毕竟用久了，这个还是会老化的。陶瓷轴的换法就看上一期我拆那个电机的视频就行了。我这个声音很小，可能不是所有的用户都有这个问题，个别的吧，我没遇到这个问题，我就不换了。配件就换好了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还没有订阅频道的朋友们，记得订阅一下，避免错过以后的更新。让我们下期见。